祝各位6·1儿童节快乐！今天开箱的是杰布斯新出的 F2-S 这个机子啊，究竟怎么样？咱们今天一起来开箱体验体验。首先，这里有一根2米的6分进水管，还有一根10米的钢丝出水管，还有一把黑不溜秋的小短枪，带1/4快擦的。接下来咱们把这个主角拿出来，里面还有一包净水的快捷，然后这边还有一个自吸的过滤器。机子的一个外观就是黑色的底座，加上面灰色的一个外壳。杰布斯啊，你这个贴纸能不能贴厚一点？在泵头的这个位置啊，就是它的一个出水端，在上面还有一个压力阀，可以调节压力。这个泵头的话是一个传统的曲轴泵，在这个位置是一个可查式的压力表。进水从之前的这个前面换到了这个左边，然后原厂自带并件螺丝啊，转6分的。侧面的这个位置就是一个可查式的油镜。洗车机的上端就是开合关，然后透明的是保护器。这里的话，兄弟们不用管它，就是一个装饰品。这台洗车机220伏2200瓦的功率，2G 的纯铜电机，配备传统的商用曲轴泵。明盘数据上显示工作压力70bar，工作流量12升。看到机子的这边带了3个喷嘴，分别为0度、15度、25度，它的型号为065。首先咱们来安装这个净水段，附件包里面2个4/6分奶嘴，2个6分的通水。这里还有一个自洗的螺帽，加上保修卡都在的。这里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点，就是呼吸器。首先兄弟们看一下，这个就是2个6分快捷加2个4/6分的奶嘴。为什么叫做4/6分？兄弟们咱们拆开看一看，左边是6分的，然后黑色的是4分的，所以叫做4/6分奶嘴。咱们机子的净水端是6分，所以说咱们就用这个6分的直接拧上。当然兄弟们也可以准备一个6分的过滤器，给机子做一个前置过滤。再来看一下，我这个水龙头上是一个4分的螺纹，这个奶嘴黑色的是4分，所以说咱们直接拧上去。如果大家水质不好的话，咱们水龙头也可以做过滤的，还是这个6分的过滤器。咱们把黄色的部分拧出来，将这个6分的过滤奶嘴拧在4分的上面。咱们再来看一下这个6分的通水快捷如何去解。先把这个螺帽给它拧出来，套入在管子内，接下来将它插入。插入之后，咱们给它拧上去即可。现在管子啊，一端可以对插机子，进水管的2头快捷安装方式都是一样的。接下来咱们可以去对插水龙头，如果有丢在水桶里面自吸的话，咱们套上这个螺帽。接下来将这个过滤器插上，最后给它拧紧就 OK 了。这个就是竞选的所有安装方式，你学会了吗？接下来出水的3%防缠绕怎么改？首先准备2个3%的公头，2个3%的母头。我们先安装这个3%的公头，拧在洗车机的出水端，另外一头拧在水枪的这个尾部螺纹上面，这样水枪和机子上都有防缠绕公头了。这里兄弟们切记手动拧就 OK 了，不要用那个扳手去拧。接下来咱们拿出这个出水管，准备安装那个3%快擦母头。3%快擦母头直接插入在管子的擦芯上，还是一样徒手直接给它拧上即可。管子2头的安装方式都一样，所以说咱们只展示一个。管子可以一端对擦这个水枪尾部，另一端管子可以对擦洗车机的出水端。接下来咱们一起去实际测试这台洗车机，看到虚不虚标。我们来看一下它自带的这个插头，就是家用普通的10A 插座。OK， 接下来咱们拿出这个065的喷嘴，先来感受一波它的压力流量如何。哎呦，兄弟们，这流量可以哦，挺大的。没错，这台洗车机偏流量，是我喜欢的一个菜。接下来实测压力表、实测流量表，加上实测功率计，咱们对它进行开始实际测试。先看空载流量，12.7升最高，压力咱们来看一下，65bar。流量12.3升最高，功率咱们来看一下2650多。我这里丢了一台 F17， 咱们用 F17的055的喷嘴看一下它的压力有多少，压力80bar。再来看一下流量11.9升。再来看一下功率3200瓦了，快 BL 了，兄弟们，这种喷嘴一定不能用。再来感受一下这个0度直射的喷嘴，咱们平时用来洗地比较多。层次的这个是15度，咱们平时预洗也好，洗地也好，都是 OK 的。感受一下这台大流量洗车机不带喷嘴的流量，舒服。贴活 1.3 的配型，咱们来看一下它的发泡效果怎么样？哎，还不错。哎，不对，
卡机，兄弟们跳保护了。1.3的喷芯肯定是不能用的，所以说咱们接下来换一下喷芯。像这个流量比较大的机子，咱们直接给它替换一个1.5的喷芯。首先咱们将这个保护器按下去，接下来咱们看一下发泡效果，不错，就得用1.5的喷芯。再来看一下它的冲水效率，兄弟们，嘎嘎快。毕竟它的流量很大，在家里洗地也好，洗车也好，有这么大个流量真的是太爽了。试完机子，接下来把这个4颗螺丝给它拧下来。兄弟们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韧束油塞，我们要给它替换成这个呼吸器，也叫做韧性油塞。这个兄弟们一定要记得换一下。换完之后，咱们对准卡位，把4颗螺丝全部给它打上即可。看完之后，兄弟们对杰布斯新出的这一款 F22-S 一个什么样的看法？洗车到底是压力为王还是流量为王？欢迎兄弟们评论区探讨，帮忙点个赞，路程愉快，兄弟们！